今天我们来开箱一盒600元的素食肉肉。搞什么搞什么？阿星，马婷。今天我跟马婷叔叔要来开箱一个最近有很多很多很多业界的大佬，有谁？有比尔盖茨，有里奥纳多皮卡丘，他们一起。里奥纳多皮卡丘。里奥点了。我们今天呢买到的就是他们投资的素食肉。这个素食肉呢一盒，还蛮贵的。这个素食肉呢一盒600块台币，卖的比正常的肉还贵，而且听说它的味道啊。跟正常的肉味道几乎很像，很像，很像，所以今天我们两个人就来试试看这两个到底像不像。除此之外，今天这部影片呢后半段还会有一个整人小影片。这个整人小影片呢是我们呢会假装这个是真的肉，然后拿去公司里面我们做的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然后拿去公司里面跟他们讲说这个是我们做的就是正常的肉，然后问他们说好不好吃，然后看看他们可不可以知道这个是素食肉。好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两款肉他们分别差别是差在哪里。我这个来看起来就是热狗，三根热狗条，四根热狗条，然后再来马天叔叔这个呢，汉堡牌，它的 logo 啊叫做 Beyond Meat， 就是超越肉品的感觉。我们用不一样的方式去做它好了，好不好？一个煎，一个是煮。OK， 为什么这个形状？嗯哼，这个头的尾，头跟尾部不奇奇怪怪的。嗯哼，我来闻一下它的味道好了。没有肉的味道，我闻到我去素食餐厅会闻到的味道啊，里面的成分，我刚才它里面的成分，它里面的成分有豌豆、分离蛋白，然后芥花油、椰子油、米蛋白、可可脂、绿豆蛋白，它都是用一些植物的蛋白去做的，巴拉巴拉之类的。所以真的不是就跟一般的瘦肉不一样，就是它不是用黄豆做的，热狗也是差不多一样，差不多的原料。好，嗨。我们先水煮，然后再来煎。因为马田说热狗很热，很热，要很热，热狗要很热。OK， 好，滚了。我们把我们的150块的热狗下下去。等一下，怎么了？一下 它摸起来就是，哎呦，为什么？它外皮有一层很软软的外皮，你给大家看一下，捏了之后很像粘土。我们做的软软。哦，对了，用气球做的，做的软软。好，下下去。这里是生的肉，生的植物肉吗？应该是。煮熟又会变硬吗？跟我不知道，会不会吃起来的，就是感觉会跟热狗一样吗？还有它跑出奇怪的颜色，哎，那香料、辣椒粉那些，它的颜色突然变得很奇怪。完成，差不多要救它上来了。旁边，它上面有建议的做法。如果我们要做它的话，首先完全解冻之后，它会呈现粉红红色的状态。嗨，粉红红色。再来，我们要使用烤架或者是不粘锅，每面中至大火煎烤3分钟之后，中心的温度可以到达73度。哇靠，太讲究了吧？来，嗨，下肉，下肉，每面3分钟。里面有是白色一颗一颗的，不知道是什么，是。应该是的东西吗？甲中是脂肪的东西吧。OK， 大火煎3分钟。我觉得好危险，这里600块哎。哦，对啊，很贵。马上就觉得是在浪费钱的那种了。你不要用假的、啊，假的我怕会破、啊。OK， 好来，煮了变像了。哦，有像热狗的感觉，1200哎，这比吃米其林还贵哎，闻起来不像肉味，差不多。其实有一个人之前煮过鸡肉的版本，有做过给我试过试试看，他是从小到大也没有吃过肉，然后他是做那个肉给我吃，我问了一个很纯很纯的很纯蠢的问题，我问他这个肉像肉吗？你觉得？他说什么？他说我不知道。它是植物哎，哇，肉色哎，是肉色。怎么讲？它看起来是肉的颜色，但是它的质感，不像，不像肉。现在还没有很像。再交给马田大厨烘焙，它越来越像春卷。植物油是不是对身体也不是很好？这是什么？你呀？哦，原来是我啊。
那我为什么我没事？会过熟吗？没事、啊。问题来了，素肉会过熟吗？会太会 overcook 吗？我觉得都差不多嘞。你要准备汉堡包。汉堡。东西要多少钱？什么？这东西要多少钱？不知道。不会很贵吧？在全家啊全点买的。来，上汉堡肉。肉。扒鸡。哇，好用。太小了，这是600块。太小了吧？这600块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干嘛？干嘛？干嘛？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我先吃一口原味啊，好吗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那个、先尝一小口原味的。那个肉太、那个、太贵了，可是一块一块白色的点点融化了，全不见了，都融在里面。嗯，来喽，いただきます。不像素肉，不像素肉，不像素肉，像便宜的组合肉。嗯。因为它的鸡梗有点硬，没有肉那种散散的那种油脂分开的那种感觉。肉的味道有一点点哎，的确有一点点出来，完全没有素肉那种你会吃到那种豆子的味道。对对对对对，它是完全没有的，就是你去素食餐厅吃到的味道，这个不是。闻起来一开始的时候闻起来是有像，但是我觉得味道有点太重。嗯哼，它自己本来的味道有点太重。吃起来很像组合肉的关系，是因为吃下去的时候它会每一颗每一颗都散开来。嗯。就不像肉该有的黏在一起的口感。这个汉堡要600块，没有300。哦对，同志们，这个汉堡要300，300块。切开是蛮像的啦，嗯，好像超高级的那种汉堡肉，汉堡店里面的肉。好啦，いただきます喽，有点紧张。来，いただきます。我觉得骗得了人嘞。我觉得比我们做的真的肉的那个好吃，好好吃，而且我觉得这个骗得了人嘞，加了外面那个 ketchup 跟那些东西组合起来，你脑袋会告诉你说这是肉哎，只是少了肉的腥味，对，没有那个肉的那个腥味，然后一点淡淡的肉味是有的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如果不告诉我这个是素肉，我会不知道，我觉得还蛮棒的啊，我知道，我在骗公司的人，跟他们讲说这是骆驼肉，好不好？还是别的比较骆驼好像骆驼不太离谱，骆驼有太离谱吗？鸵鸟吧，啊，鸵鸟肉，你看我们两个就这样默默把它吃完，超好吃的，吃完，评分评分，分，单吃的时候。没有这么的像，可是不知道为什么加了那个汉堡之后，那个味道就是整个跑出来了。我们来试试看，这中间有一粒一粒的，然后闻起来辛香料很重，辛香料非常非常非常重。意大利辣味，它是说、OK， 好，你会太辣吗？跳上，好，跳上，味道很香，只是肉质有点软。咬起来的感觉不像是平常的香肠那么弹。来，试试看加了之后味道会不会变得更像？好像。好，いただきます。好。怎么办？我觉得真正的功劳是这两个。怎么办？你只要把这个东西加这两个，它味道就会变得更像肉哎。这次我们行了，我们真的不用做 YouTube 了。你说卖这个吗？我们叫 Bill Gates 投资我们的番茄酱。我们在我们的团队里面几万个人里面挑出了一个特派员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把这些东西做好之后送去公司看一下骗不骗得到他们。等等见，拜拜。黑熊，哎呦，搞什么送你的礼物是鸵鸟肉做的热狗。刚刚。拿手机的人能够吃的，这个是搞什么做的鸵鸟肉，但是我很努力的想要吃出来它鸵鸟在哪里，是不是因为我刚刚吃辣的关系，我完全感受不出来哪里有不一样？那你觉得好吃吗？我觉得还不错吃啊。它其实是素，似有肉无的，它是用素的猪肉做的。真假的？我只管好吃就好了。
所以你吃不出来它是素的肉。吃不出来它是素的肉，哎，因为它肉的口感就很肉啊。我们呢，刚刚收到了搞神马送来的礼物，听说是鸵鸟肉、热狗跟汉堡。那我们先吃热狗，开动。好可怕！是素肉的味道吧？很像素肉。那个是汉堡牌。汉堡牌是不一样的吗？不一样，它是真的鸵鸟肉。它里面那个长得像香菇的地方一模一样，它还是素肉。这好好吃哦，汉堡牌真的比较好吃的，为什么？而我觉得吃的出来是同种肉做的，只是它不知道又加了什么东西进去吧。阿爸们喜欢订阅，试试好了，一起录好了，如果没有到就算了。他们怎么会没有录 ending？ Alright， 如果喜欢这集，按手快，记得帮忙一个大大的喜欢，然后记得订阅，搞神马还有巴博的频道，是这样吗？别忘了到粉丝专页去按个赞，然后还有记得去追踪巴博的 Instagram， 还有搞神马的，搞神马没有 Instagram。好，下集再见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哎，你这个差220伏、啊？没有啊。哦，你想说，我想说你要给他两倍功率。